你曾经有交往过几届男朋友是妈宝？我有交往过一个男朋友，然后这个男朋友好像比我还比我小两岁，但是他就让我惊吓到，信用卡拿妈妈的副卡，身上没有现金的这种，然后车也是开妈妈的，然后什么都使用妈妈的，然后妈妈想要，然后好像去任何公司行号去面试也要带妈妈一起去，对，也有这样子哦。然后妈妈也是想要帮他创立事业呀，他也给他弄得一败涂地，就是东西什么货品啊，他都不管了，就是妈妈去处理，然后通通都堆积在家里面，给家里带来负担。然后呢，后来是因为他有一次被警察抓了，不知道什么事吧，被警察抓了，然后他哭着来找我，我说那你就自己去承担啊，你问我有什么办法呀？对啊，我事情也出蛮多的，因为我变我变。我每次出事我都自己解决的，然后哭到之后我说，要不然我带去庙里面拜拜。然后什么烂账啊，真的魔招啊，魔招带他去拜，还跟我那个庙还在台中，因为济公师傅要帮他，然后结果帮他画符嘛，然后结果我带他去，然后路上整个路上他在哭，哎，他可大哭整个像啊，我就是妈妈，不然我你要怎样，我就怎样，我让我妈妈担心嘛。我傻眼呢，我真的大傻眼。他竟然还跟我这种在一起还跟我讲的多厉害，说哦还在外面打架怎样怎样怎样，哦他怎么看现在出事哭成这样子，没有用，超没有用的。所以我说我看过的男人太多了，这种让我觉得没什么担当，没什么肩膀。一直问他问题，这个没有办法开始。我跟你说要找男人要找什么的，要找独立性的啊，要找对不对？后面要有自己能够创造事业的，有看过世面的，对不对嘛？什么路嘛？对不对？对，有空隙，赶快留下来。目前，请问一下，你们来宾还有跟这个爸妈同住的吗？还住在一起吗？你是自己搬出来？我自己。爸妈是要住的。你们有想要搬出来住的想法吗？我有。是被妈妈逼急？我是被啊？不是。其实我蛮 enjoy 跟爸妈生活在一起的时间啦，因为那你带马子回哪里啊？家里啊，回家里不会怪吗？不会啊，家人很开放，不会啊。可我有一度想搬出去，可我妈阻止我的理由都很瞎。嗯，我就看去仁爱路那边看到一个房子还不错，这样我拿给她看，她说：“哦，拜托你仁爱，我以前那边住那边圆环那边，拜托那边闹鬼，你知道吗？”我说：“好，没关系。”然后我就去西门町找了一个，我找给她看，我说：“哎，西门町这也不错。”哦，这里很乱，你知道吗？下面都，我跟你讲，你就去北投下面租一间，然后搬下来。我想说，我家在北投，我去北投租一个房子干嘛？我神经病哦！他要看得到我，然后可能要找我去接他之类的，比较方便。比较方便。我觉得这跟家人同住，然后要带马子回来，这还蛮尴尬。很奇怪，很奇怪。带回家不可能，不可能啦，就都要在外面，一定要在外面。哦，专家说话了。